告。他这边说是还有参选这个朝着参选目标迈进，他心意已决，希望他不要为难。这中间过程是不是你也南下高雄几趟，跟他聊了一下？就像刚昨天主席跟各位报告的，其实这几个月来啊，党内所有可以跟杨县长见上面讲上话的，都努力了啊。那当然，中央党部还会继续的、不断的尽最大的努力啊。那我们真的不希望看到一个这样的状况来发生啊。对，对我们来讲是一个非常惋惜的、令人惋惜的一个状况。中间谈的过程有触礁吗？当时你们就掌握情资说他要参选，是不是？啊，当然我们站在党部的立场，我们永远要尽所有的可能啊，不管内容是什么，我们都要把做没有做最后宣布以前，我们都要把它看成还有挽回的余地。明天会跟主席一起下去吗？啊，我个人是不会啊。那主席这个事前就已经排定啊，到高雄县颁发这个我们原住民的奖助学金啊。那到目前为止，我们的接到的讯息是，杨县长也会跟主席一起共同来颁发这样一个助学金。那个，可是杨县长早上说他心意已定啊，希望党不要为难他了。那站在党部的立场，只要没有最后的宣布，我们都不能把它看成无可挽回。你想现在会不会担心，就是大台南那边也会跟着有骨牌的效应？目前是这样啦，但可能很多阿富民进党的朋友啊，就会关心这样对选情是不是会有什么样的影响。那今天一些媒体所做的民调，大家也都看到了。那中央党部当然也是持续的、不断的在做民调。啊，来了解选情是不是可能有变化。那从今天各媒体所公布的民调上来看起来，啊，对选情我们还是审慎的乐观。那当然，刚跟各位报告，我们的心情其实并不是担心对选情的影响，而是我们抱着一个惋惜、不舍的一个心情。那大台南的部分现在有一个声音，就是说，许天才其实是在等赖清德在选前就先辞掉地位，然后让他可以补选这席地位，有没有可能朝这方面去？我们没有接到这样的讯息啊。如果用这样的说法，我看也太看清了许市长。好，可以吧？好，谢谢。